感悟其字，作者张九龄。兰叶春蕙蕤，桂花秋娇洁。欣欣此生意，祝你为佳节。随知临车者，闻风作相约。草木有本心，何求美人节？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挑选的视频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视频。